先来一个大个的，看冒冒油爆爆浆啊！大的，是流油。老肥呀！冒油，过不过瘾？算不算计？吃酸辣汤就得吃这样式的，哇，上头！最后一个，我占了，你们随意了啊！好久没吃大血肠了，我的妞们，造起来，啥也不说了，开造吧，自个儿吃吧。哎呀，哇，老嫩了。过瘾好久没吃血肠了，感觉咋这么好吃呢？姐妹们，好久不见的大猪脑子今天又来了啊！哇，大猪脑，老嫩了。你吃一口吧，下不了脸，那玩意儿。大捆肠来一个，大捆肠来一个，明天都给你安排。那有多少人是因为这个猪脑关注我的？我说这猪脑老好吃的，有好多人都是因为这猪脑关注我的。嗯，很嫩了。猪脑子，没有了。
从这儿吃了啊，看看这里边全部都是油，冒油的大捆肠今儿又来了。哇，哇，斌哥，你看看，快，看一个，好吃吧？哇，来一半，来一半吧。是不是可嫩了？嗯，哇，没吃完，吃完我是咽不下去的。哎呀妈呀！哎呀，姐们们。从这开始啊，看这个油啊，嗯，